妈，我要买个手机。你这么大买什么手机？我同学他们都买了。你现在还是个学生，又以学业为重，这么早想着玩手机？我就要买。我说不买就不买。阿媳妇，怎么啦？婆婆，花仔说要买个手机。花仔，你要买个什么样的手机？奶奶，我就想要买一个好一点的手机。好，奶奶带你去买。婆婆，你这样会把她宠坏的。老板，麻烦你拿这个手机给我看一下。好的。这款多少钱？这是我们店的新款，2680。才2680呀，阿姨有没有更贵一点的？有，这边。这是我们店里卖的最好的，7999。好，就要这款了。你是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刷卡。大娘，你这个卡余额不够。刷这张。你这张也没钱。稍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手机钱包里有没有钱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下次再来。好的，没关系。华仔，华仔，你没钱让我买什么手机？我也不知道这卡里怎么没钱呢、啊。我看你和妈妈一样，故意不想给我买这个手机。华仔，你是不是真的想买那台手机？对，我就是要买那台手机。好，那你跟我一起去做事，赚的钱就给你买这台手机。好，走。华仔，今天我们就在你玩叔的工地上干活，先把这些石子铲出去搬，等一下再去搬甲板。好。华仔，石子装满了，你先把它推过去。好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。华仔，来，先喝点水。好。累不累啊？奶奶，赚钱好累啊。这就累了。明天我们要做的事比今天更多。我不买手机了。怎么啦？就打退堂鼓了。今天我们赚了360块钱，只要我们再坚持做22天，就可以给你买手机了。奶奶，我不想要手机了。为什么？买个手机多好，又可以刷视频，还可以打游戏。这工作太累了，我想好好读书，以后长大了赚了大钱，自己买个手机。孩子，你能明白这个道理就好，靠体力赚钱永远没有靠脑力赚得多。小的时候让你好好读书，就是为了长大让你有能力有出息来满足自己的需求。你现在想要个手机，长大以后你会想要的更多，自己想要的东西一定要通过自己的能力和努力来换取。好，奶奶，我知道了。那就好，我们先回家吃饭吧。好。
倾尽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哎，师傅，我们回来了。好，快坐下吃饭吧。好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不买手机了，开始不该那样和你说话。孩子，知错能改就好。你现在还是个学生，应该把全部的心思都放在学习上，不要总想着玩手机、打游戏。妈妈，我知道了，我一定好好读书，将来赚了大钱，孝顺你和爸爸，还有爷爷奶奶。好，你能这样说，妈妈真的很开心。但是孩子，凡事尽力就好。嗯，快吃饭吧。好。